他把有学者转的话，就变比较简单的局。学者转就比较难，要转成战士的话，钢钱太少，钱也不算太少，那就没转好。邪神，奖了一把邪神。好久以前的版本，虎了。解锁。剑刀。高等教育。定针。刚可以定针。先看数据，高等教育不怎么样啊，但感觉二次伊朗啊定正还行，不确定。与枪法来说就挺好的，直接定正。确实有点职业了，你好强，头胜。要被偷一个圣哥哥啦。谁要拼？三加空，还有一点时间嫖质量。我漂移的雷兹，
好消息是，我们是三选，还是花轮要赢了？可惜。差点就三选了。哎呦，滚下去好爽，学着转。然后还有一家是空的，可以遇到。炼狱，但是二星金克斯、法洛士，还有Elwood。守卫一下，还行，这是最弱的。还有这个身，好守卫。但我的五连胜是虚的，没质量。真挺虚的，打爆。装挺好啊。这边打到这家买的这个也会输，啊，打到耍飞哥可以再赚一胜，看能不能打到耍飞哥。等等还买这个加升等，好像有机会断他。
感觉不是好像。那我们要做的话，就是拉最后一刻去，因为他没前排，所以其实比想象中的豆子，虽然他有一只恶性金刚石。然后拉等再丢一只阿狸，然后给波比宝藏爆开给三只。应该是能保连胜，火加火，高等教育这么猛的吗？我这样小看了高等教育的前期，前期打工好猛、喔，也可能是我装备全对了，有开局发的三件大装是全对的，是可以去直接合的。哎，现在的问题就是能不能给我一点质量啊？这个质量要我保连胜都有点难的吧？爆炸成长天降金币，一星大阵，好歹也是赢了七场的阵。刚那场判断错了，被这个吓到了，但他其实没钱，真的是有得当，有来有往。哎呦，遇到谁呢？XCD 变万圣版本了，好像都跟节日都会换吧。汤人堡应该比较强。包两个级班比他不强，能保我这边应该也赢了。
刚才上蓝宝好像有四连胜了，那刚刚那边失误了，没看到蓝宝直接咬车打工。我不知不觉就完成了那个公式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等七七半开的公式，不知不觉完成了七等七七半开羁绊追踪器的公式来了。黑坦装，装法爆，装法爆雷兹，大师熊恩呢？好笑吗？好笑吗？呵呵。我怎么做坦装啊？雷兹哪电刀不保吗？哪里好？好在哪？学者卡嘛，
像学者卡玛应该好一点。功能找米利欧吧。上版本不错，一直都是你有办法不给就不给啊。电刀就是一个功能装嘛，你谁带都一样。嗯，雷兹跟电刀之前是因为附体深水完全给的变烂了，但给的一直都是你装备不够的时候再给，当做一个以前没有无限拆卸器的时候给的时候心不甘情不愿的嘛，因为他给的数值太少了。啊，你电刀这个特性给所有人，大家都能电吗？不一定要给雷兹，给的没有说比较优。装备大装数不够的时候再给了，啊，你都玩学者了，有大装数肯定不够的。那有米利欧的话，你全队都有装了。等一下应该是皇冠吧。顶一下钱，再顶一下，然后学着转拆给他，一活下去。法包后面可以一人带一个法包了，好飘。那这个先给他，然后可能纳什吧，纳什皇冠。我们家里有用不到的，可惜现在外面缺货了，就用他家皎月，后面学者皎月，然后带个摩甘娜，也有摩甘娜。Oh my god， 得输啊！先给他吧，再给他。我是天才。训示干啦，有妖精，但我感觉我练六血是大于九妖的，我全队都有装。九妖九针，
后面这个可以给他，后面再给。拿个剪枪吧。方敏就感觉比较强，用发装够快。干拉的时候没办法再用，还有办法，我干拉还可以帮我绑架一些怪。这个留一下，还有可能是四保护。绿茶是你吗？是喽，来防一下四倍三阿福。这边这个应该还是强一点，戴安娜日才比较强，阿帕的剪子。天梯哪资格都要几分？拿什么资格？看你想拿什么资格喽。大一的吃了，这个出了差不多就到吃了。他是什么？这是、个。拿塔里克的装给其中一个，
一只，其中一只二塔利克装给吴巨伟。T 前八是打 TC 的资格，大家不要从第一个礼拜开始哭。